那这个半局中信兄弟上来关门的是吴俊伟，今年赛季也有13场的救援成功，那防御率2.39，不过每局被上垒率1.33，这个数字偏高。对，潘杰凯今天有2次的上垒啊，2次都选到四外球保送，这个打席打第一球自打球。这个球穿越出去是一支安打，九局下半一开始就有好戏可看。哇，潘杰凯点界外，外角球贴上一次哦，这球点下去让投手来处理，看了一下二垒没机会。哇，一垒这边，一垒这边，一垒神说 out， 那狮队这边要不要挑战？哇，这个时候岳东华看起来是有一点受伤的状况哦，因为他本来脚就有一点伤哦。嗯，这个球小黑在处理，这个球最后哇传了一个看起来手好像有点溜球的感觉 哦，最后是有踩到了，也不知道没有错，但是要看一下时间哦。同时在这边提出了挑战啊，那现在就要看看在重播辅助判决的部分啊，认定谁的脚先踏到垒包。但是岳东华的弹性跟接球的能力真的不是盖的。好哈，哇，哎呀，看起来好像同时哦。嗯，对。好，不过要做出最终的判定呢，还是出局。都下半季又开始了。是。而且因为像这话也许从打线的部分也是一个可以考虑的地方，是打哇还是外角的变化球拐到了陈胜平啊，对，二垒上有跑者，再来一颗，这个球捞起来在右边方向中右外野，那中外野手看起来已经是掌握住了，这个飞球遭到了接伤，2出局。第一球右边方向，一垒手接球要抛给补位的投手，刺杀了打席的林家伟，也结束了今天这场比赛啊。中信兄弟中场就靠着许基宏的单场双响炮，3分的打点都是许基宏贡献的。那许基宏在9局上半的那一支逆转战局的2分打点全垒打，帮助中信兄弟最后以3-2赢得了今天这场比赛，同时也收下了下半季的2连胜。请大家订阅我们中信兄弟 YouTube 官方频道，还有锁定我们的 Podcast 节目。